来吧，接下来我们考察一下张艳秋的职场情商，进入到你今天面试当中的职场情商课。领导让与你平级的同事配合你工作，但是他却很不配合，你怎么办？这个我觉得首先要反省自己了，人缘怎么这么不好？但是在我以往的工作当中，我的人缘还挺好的。那我肯定要先跟他去沟通一下，事儿归根到底还是在人身上，跟他做一个很好的沟通，然后在事儿的层面把这个配合好，工作完成，目标统一。我觉得这道问题其实难不到他，因为他更懂得怎么用同理心的方式去关心到对方的需求，解决问题。他刚才答的就是一个简单的思路，但是我知道你这件事一定能做好。加油。哎呀，雅韵老师，我觉得你有点对他的支持和鼓励有点冲昏头脑和理智了、我没有冲昏，我特别理解他，而且我个人觉得就是在我们非你莫属上很多优秀的职场女性啊，那么她作为48岁真的是可以成为一个代表。我最后想给一个建议，我不建议张艳秋贸然的来北京做北漂，这一点我还是支持潮汐。当时选北京呢是因为曾总和岳苗岳在北京，然后他选的这个地址，然后还选了东北嘛，当然在家是最好的了，这个是我100%满意的地方。然后呢再有一个就是在山东区域，因为我公公家是山东的，借着我找工作的这个机会可能是更方便一起去到山东啊，然后离老家更近一点啊，这个是我的一个打算。潮汐，来，咱俩隔空，哎，咱们俩猜对了，好吧，接下来我们就把选择权交给8位一直留灯的企业家，来看看哪些企业家愿意再次给张艳秋机会，请选择。祝贺你，张艳秋，还剩下4盏。